欢迎来到爱财说，我是 Alex。我确实没想到会发生这么大变化。就在上周日，本世纪国际经济和金融体系之中，刚刚发生了最重大的事件，可能会影响整个美元体系，威胁美元的国际储备货币地位，进而推升美国国内通胀和借贷成本，从而影响每一个持有美元或者以美元标价资产的普通人。我们奉行了多年的金融规则和投资逻辑面临重新洗牌。2024年6月9日，沙特阿拉伯和美国已经实行了50年的石油美元协议，宣布终结。沙特决定不再续约，这个已经运行超过半个世纪的全球金融和结算系统的退出，标志着全球经济巨大转向。在今天的影片里，我们一起来了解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事情的由来，以及如何影响未来经济，尤其是如何影响到我们每个人的生活和后代的财富。爱财说频道专门分享学校里边学不到的财商知识，让你财富觉醒，财富自由。欢迎您点赞、订阅、打开小铃铛，选择全部，这样就不会错过爱财说每周更新的精彩影片了。提起全球贸易呢，我们第一时间想到的是某种商品，比如说汽车、手机、芯片、玉米、小麦。但是有一种商品从始至终统治着一切，几乎所有大国都希望控制这种商品，制造业和能源行业都离不开它。这种商品就是石油。而当提到货币，绝大多数的人都会想到美元，这是一个道理。在国际贸易和价值储备方面，美元占据绝对主导地位。但原来并不是这样的。想要弄懂事情的由来，还要追溯到几百年前。在1720年到1815年间，如果你问别人货币是什么，得到的回答一定是法国的里弗尔，也叫法镑，因为法国在这期间国家实力强大，并且在国际贸易之中占有重要地位，所以法镑在这段时期有着世界储备货币地位。但是如果你在1815年到1920年间问别人货币是什么，他们可能会说是英镑，因为在这时期的英镑是世界储备货币。在二战结束之后，布雷顿森林体系的创建改变了一切，因为大家会说货币就是美元，美元在这个体系下成为了世界通用货币和储备货币。当时的美国几乎是世界上唯一的超级大国，拥有全球 73.4% 的黄金储备。美元的世界储备货币地位让美国获得了两项超能力。第一是经济稳定，经济稳定是国际贸易的基础。多国之间买卖商品和服务需要一种通用的国际结算货币，这种货币不能出现太多的价值浮动，而当时经济最强、最稳定、黄金储备最多，还能够给货币价值背书的，也就只有美国。第二个超能力是拥有美元的国家将会从美元标价的资产价格上涨之中受益，包括最安全的投资之一美国国债。所以很多国家把财富换成美元，再用美元购买资产，来保护财富免受通货膨胀和其他货币波动的影响。这就是为什么包括日本和中国在内的国家都持有美国国债和其他美国资产的重要原因之一。但这还是表面上的超能力，美元在不知不觉之中获得了另外一种能力，就是控制世界能源的力量。 Past 7 years, there's been an average of one international monetary crisis every year. I have directed Secretary Connally to suspend temporarily the convertibility of the dollar into gold or other reserve assets, except in amounts and conditions determined to be in the interest of monetary stability and in the best interest of the United States. 1971年8月15日，尼克松宣布美元脱离黄金，并且停止自由兑换。原来所说的美金这个词，从这一天开始不复存在，因为美元没法按照原来设定好的价值自由兑换黄金了。黄金和美元脱钩，那么如何继续保证世界所有国家仍然需要美元，让美国可以继续输出通胀，购买世界资产，让自己更加富有呢？一定要找到在黄金之后另外一个价值锚点，这个新的锚点必须是世界所有国家都需要的商品。没错，这种商品就是石油。当时正值石油危机时期，各个国家都意识到石油的重要地位。1974年6月8日，美国总统尼克松派遣国务卿基辛格前往沙特，与沙特国王秘密会谈。这次会议在昆西号战舰上进行，几乎没有保留任何影像记录。当天，美国就和世界最大产油国沙特签订了石油美元协议。协议规定，第一，石油将会以美元为一标价，这样能够保证国际对美元有持续稳定的需求。第二，在产油国赚到美元之后，需要用盈余美元购买美国国债，让美元回流到美国经济之中。第三，作为交换条件，美国将会对沙特提供军事保护，避免受邻国威胁。从此，美金变成了黑金。为什么这么说呢？你想想看，世界所有国家都需要石油，
买石油必须用美元，那么每个国家都需要更多的美元。结果就是让美元加强了世界储备货币地位，甚至比布雷顿森林体系时期还要强。石油美元系统让美国国内通胀一路下降，因为可以通过美元把通胀输出到国外。同时美国国债市场持续坚挺，让美国可以毫无顾忌随意发债，向其他国家借钱消费。国际贸易方面还让美国有了先天优势，因为美国可以承受严重贸易逆差，反正石油美元会被回收到美国经济之中，再去买国外商品和服务的嘛。所有这些优势让美国国内利率保持相对较低，又反过来刺激了美国经济，这简直就是让美国经济开挂呀。实际上美国几乎没有付出任何代价，而世界各国都在为美国经济建设做贡献，让美国经济又繁荣了50年。可是在石油美元协议生效的50年之后，这一切都戛然而止。2024年6月9日，沙特首相萨勒曼宣布，持续了50年的石油美元协议终结，并且不再续约。很多人都没有注意到这条新闻，但是在我看来呢，这很可能是本世纪国际金融贸易体系最重要的事，没有之一，将会改写未来50年国际货币与财富体系。其实石油美元的终结只不过是更大趋势的一部分，很多国家已经在国际结算和石油交易之中逐渐放弃使用美元了。沙特作为世界最大产油国，正在申请加入金砖国家，同时越来越多发展中国家都在双边贸易之中选择放弃美元。在双重打击之下，已经有不少人预测美国全球金融主导地位即将结束。但问题是，这一切到底意味着什么呢？第一，美国国内通胀，石油美元体系崩溃的最直接后果就是美元将会走弱，沙特可以使用任何货币标价石油，世界各国不再需要美元买石油了，其他货币也是可以的，当然就会减少对美元的需求了。历史上看，石油美元体系加强了美元作为国际储备货币的地位，而现在整个趋势已经反转，美元走弱将会导致美国国内进口国际商品和服务的价格升高，推升美国国内通胀，而这种通胀压力很可能使得美联储用加息来应对。美国国内的借贷成本变高，生意减少借贷，减少投资，股市将会有下行压力。同时国内失业率升高，就好像疫情期间的通胀暴涨再来一次一样，只不过石油美元脱钩形成的通胀压力将会持续相当长一段时间。第二，抑制美债发行，石油美元体系终结将会导致对美国国债需求的降低，沙特卖石油可以不再收美元了，自然美元储备将会降低，从而购买美国国债的需求降低。同时沙特也不再有义务把财政盈余美元都买成美国国债，完全可以购买其他资产作为投资选项。这种趋势不但发生在沙特身上，对其他产油国来说情况大同小异。对于美债的需求减少，自然美国没法像现在一样滥发国债，向其他国家借钱来填补本国的财政赤字，所以美国借贷成本上升，推高利率，经济就会慢下来，直到完全熄火。第三，国际金融霸权转移，美元与石油脱钩还会在侧面推升发展中国家的影响力，尤其是中国。中国一直想要把人民币推向世界，作为世界储备货币之一，这样美国可以做的事情，像是输出通胀等等，中国也可以做了。如果人民币在世界储备货币的选项之中占据一席之地，对于国际经济和金融的影响力将会得到质的提升。美元退位会让世界出现多极化的国际金融和结算体系。截止2023年8月，国际清算银行估计，在 90% 货币兑换、85% 国际贸易和金融期货、75% 亚太交易都在使用美元，而这个比例很可能在未来逐渐下滑，取而代之的将会是两个国家双边贸易使用本国货币结算，逐渐实现去美元化。第四，原油价格，现在的国际原油市场可以用任何货币定价，这就导致了更大的原油价格波动和不确定性，因为各国货币之间的汇率波动非常大，本来油价就很难预测了，这下子直接变成了不可预测。而那些本国经济严重依赖石油进口的国家，像是日本和欧盟国家，将会面对更高的油价和经济起伏，对于财政预算和经济调控增加了难度。第五，加密货币和数字化货币，沙特已经宣布开始考察使用比特币作为国际支付方式，同时正式加入 Project Enbridge， 一个由瑞士国际清算银行 BIS 主导国家间数字货币结算体系，希望取代美元主导的 SWIFT 国际结算体系。说人话就是沙特把美国拉黑，加入了全新的朋友圈，跟美国说拜拜。如果以上所有的可能性都最终发生的话，美国的结局会是什么呢？
Greece is on the verge of default tonight, hours from what many believe is a near certainty it will miss a Tuesday deadline to pay back more than $1 billion to the International Monetary Fund. When inflation fell from 300 to 190% last year, there was reason to celebrate for some in Venezuela. But the South American nation still has one of the highest rates in the world. Lebanon is in the grip of a massive economic crisis. The country's currency has lost more than 90% of its value on the black market in recent years, while poverty and unemployment have soared. 276% inflation rate, the highest in the world by over 130 percentage points, up more than 100 percentage points since the country's election in October. 这一切都是因为美国失去了最重要的出口商品美元，因为再也没有其他国家愿意帮美国消化通胀，让美国变得更富有了。那么美国将会如何应对呢？除了最传统的解决方法发动一场战争之外，美国还可以提高利率，吸引更多的资金存放在美国。但是利率提高的幅度是有上限的，如果利率过高，就会开始影响美国经济、消费者和中小银行以及个人和企业的借贷能力，拖慢经济发展。所以表面上看，美国已经没有应对方案了。但是我们开个脑洞，没准呢，美国已经想好了对策，找好了下一个美元的锚点，比如说高端芯片。各国都需要高端芯片嘛，而美国有控制权，把芯片用美元定价，结算必须用美元。那么在美金和石油美元之后，会诞生第三个芯片美元时代。当然这是纯属脑洞啊。目前来看呢，美国没有更好的解决方法。那么美国会不会就此一蹶不振呢？全球大约 59% 的外汇储备是美元，欧元占 20%， 人民币仅占 3%， 90% 外汇交易使用美元。根据大西洋理事会的数据啊，有73家央行将在未来12到24个月减持人民币，转而购买美元和黄金。在1年之前，只有不到20家央行希望减持人民币。美国目前是世界上唯一超级大国，经济和军事实力毫无疑问世界第一。但是这种情况能持续多久，我确实猜不到。我们能够看到的是，世界对美元的依赖已经在逐渐变少，在我们有生之年，这个趋势很可能会一直持续下去。但是如果你问美元会被另外一种货币取代吗？我认为在中短期10到20年之内都不可能发生。其实我个人也不是很关心啊，因为这个趋势我没法改变，只能是顺应趋势，改变自己，专注自己能够控制的事情。对于普通人来说呢，我们希望的就是生活安居乐业，投资能够赚到钱，不至于财富缩水或者投资失败血本无归。我会持续投资股市，购买指数基金，并且把股息再投入买更多的指数基金，跟着经济大盘一起赚钱。同时我也很想有金融资产暴涨的机会，在不影响大局的情况下呢，我会购买个股和一些比特币，希望能赌对赚大钱。即使赌错了也没关系嘛，因为这部分资产占我投资组合很小一部分。我不认为比特币会取代美元成为通用货币，除非美国掌握比特币的控制权。那显然这种事情不可能发生啊！如果有一天比特币可以威胁美元，我想美国政府会想尽办法消灭比特币，保住美元地位的。不过比特币很有可能在未来成为世界储备财富的一种重要方式，至少要比那种无中生有、凭空印出来的钞票要靠谱得多。另外一个未来的投资思路呢，是逐渐减少投资组合里边以美元标价的资产比重，投资一些新兴市场，并且买入一些有稀缺性、没有办法被随意复制的东西，比如说一些独特的独立别墅、稀缺型的中高端公寓。所有这些投资组合加起来啊，风险对冲能力就会非常强了，收益就会变得更加稳定。因为如果一种资产回报不好，很大概率会被其他资产收益对冲掉。当然这些只是我个人的看法了，不一定适用于每一位粉丝。在投资方面，您还要做出自己的独立判断。我一直认为啊，投资的成功与否，很大程度上我们没法掌控。在做好调研和判断的基础之上，剩下的就是运气成分了。但是赚钱还是有其他方法的，不用投入任何资金就可以建立生意，得到财富爆发的机会。如果你想要无成本打造个人自媒体品牌创业赚钱的话，我送给大家一个干货直播。在直播之中，我分享自己个人品牌的创业经历，如何从零开始年赚100万。有了这些第一桶金，你才有用钱生钱的机会。如果你在 YouTube 上看到本期影片，可以在影片说明栏找到报名链接。如果不是在 YouTube 平台，请您私信我们报名。如果您看到这里了，觉得影片对您有帮助，别忘了订阅频道，顺便帮我点个赞。这里是爱财说，分享学校里边学不到的财商知识，我是 Alex， 我们下次影片见，拜。